嘿，我是小船。一开始这么说很突然，但是我还是要说一下，看到这部影片的你真的很幸运，因为它呢是我的付费用户内部的资料来的。写这部影片，老实说，我花了4天的时间，追踪了100多个案例，案例的时间跨度呢整整3年，整理出了5条非常落地关于做知识付费的一个实操步骤。那以我过去的发布习惯呢，这种深度的影片，我基本大概是1年只会做1部那样的频率。以后我有计划出下一个付费服务的时候呢，就可能会隐藏掉这部影片了。那唯一对你的请求就是，你觉得看完有学到东西的时候，记得给影片这里点个赞。那不用现在点，也不用现在订阅小船，等你看完觉得真的从我这边拿到了知识和启发，才给我回报吧。这是我对大家唯一的一个要求了。这部影片的价值就是你看完之后会非常明白，首先你该怎么落地做出一个保证卖得出去的线上课程，并且把它越卖越好。第二，我也建议你看到影片最后，因为我会在最后结合我这4年来的经验集大成，给你一套成为超级个体的方案，靠你自己一个人1门课来自动成交全世界的学员，那你的生活也会变得更加轻松和自由啊。如果你是第一次来这个频道的话，我叫小船，是专注于跟你分享关于网络创业、知识付费经营的知识和经验的。OK， 那我先从我自己的经验简单说一下，在过去的3年里面呢，我们是一直都专注在做知识付费这个领域，不断的实践和试错，然后直到前段时间 Teachable 官方他主动找我开了场会。Teachable 它是全球最大的线上课程平台之一，在那场会议，他说了一件让我不敢相信的事情。目前呢，在知识付费这个赛道，我们已经不小心做到了，包括整个台湾、澳门、马来西亚、新加坡、中国大陆、大中华圈所有讲中文国家销量的第1名，超过了1亿台币的利润。事实上，做出这个结果花了我将近3年时间。但是如果你可以让我抱着我现在的认知从头再做一遍，我有信心避开所有的坑，缩短1半时间能够达到这个目标。OK， 那下面说的这5个步骤呢，就是如果我从0开始，我会从0到1再走一遍的路径 SOP。绩效笔记啊，分别就是挖掘商机、测试产品、用户成交、产品制作和长远发展。那具体的步骤我会等一下解说，现在你最好可以准备一个笔记本啊、电脑，然后一步一步的可以把我的重点记下来，同时呢，也可以按我每个知识点布置的作业来去完成一下，可以更好巩固你的记忆啊。OK， 那讲 SOP 之前呢，我先说一下为什么我推荐这个商业模式，而且大部分人能够把这个模式做好的原因。我想在这里给你讲一个真实的故事。5个月前呢，我开始做一个新的服务 Star 创客系统，然后里面呢有一个想要做精油课程的同学，就是怎么卖魔法精油、怎么卖蜡烛的。你是不是以为需求很大的课才好卖？那很多人都觉得这种领域太冷门的时候，那个想做精油课的同学，他听了我公开课的一些案例之后呢，他2、3个月前他决定加入我们做了一个精油领域的课程，3个星期他也没想到他成交了14万台币。其实这就说明了知识付费这件事情，很多人很多领域都可以做，是超乎你想象的。你既然现在多多少少能赚到钱，哪怕是上班赚的薪水，多多少少都有点技能吧。任何一件事情里面，它都有知识和经验沉淀的，你这就可以赚钱了。为什么呢？一般的学校教育呢，是让你去学一堆理论先，但是它并不是特别注重实践。而一门真正有用的课程，它是能够从根源上提高解决问题的效率的。比如说医生吧，那学好医学真的需要你1辈子时间沉淀，而你也不会为了解决自己的喉咙痛去学做喉咙痛药的方法吧。这个时候你最好的选择就是咨询医生，让医生卖你一套治病的方案和产品，你吃药就好了，治好了你就不用天天抱着药睡觉了，对不对？这个就是以解决问题为导向。我们说的知识付费课程就是这样的，每一套课程就是一套治疗方案，就是你提供的药啊。社会上面每个人的精力时间都很有限，解决问题我们都是讲究效率，我们都是希望越快越好，越有效越好，对不对？那知识它是一直都在，知识付费它只是加快了知识的传播，是很有社会意义的。这就是即便说你自己做不做，知识付费它都是合理，而且它的商机一直都会存在的原因。OK， 那当你明白这个道理之后，你就知道说做一门变现能力很强的课程，它第1步的 SOP 肯定是从挖掘商机做起的，挖掘你能够解决的问题开始。我们也叫它定位。我把它放在第1个来说呢，是因为我们都知道选择永远大于努力嘛，定位定终生。
如果你的定位选得不好，你面临的问题就是你的竞争可能很激烈，比较难变现。那定位该怎么选呢？下面呢，我给你3个我平常会用的方法。首先，第一就是找你过去自己很想要的东西。就比方说啊，我可以举我自己的例子，我的第一个线上课程 YouTube 金牌运秘籍，它就是我3、4年前的自己超想要的产品。当时呢，我是从零经营 YouTube 频道，我还在摸索最好的一个变现方向。我那时候不知道怎么获取精准流量，找不到一个很好的方法，我自己也很迷茫。我在自媒体上面也浪费了很多时间。之后我是咬牙不断的去做，自己终于做出了结果。然后我花了一段时间把这一套出结果的方法论给提炼出来，就成为了 YouTube 金牌运秘籍。当时果然刚上架的前2个星期，我就成交了270个学员，一共回收了9万美金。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成绩呢？挖掘过去自己很想要的产品，你的理想客户就是类似你自己的人啊，你是不是最了解你自己呢？那你卖给过去像你自己的那群人，他们也很容易能够跟你共情，能够更信任你。就像呢，当时我的用户他都是见证着什么，我是怎么一步一步成长起来的，就会更有真实，更有说服力。他们又像是过去的我自己，之所以被我吸引，也是因为他们遇到了同样的问题。而你不要以为自己很特别，全世界有77亿人，总有人跟你同频的，有人会跟你有一样的烦恼的，找到他们就是你的商机。那第2个挖掘商机的方法呢，就是做好卖的课程一定要抓趋势。什么叫趋势呢？比方说网络行销，几年前的线上课程都是 SEO 课，但是现在获客的方式改变了嘛，很多人意识到啊，我有必要做免费有机流量，这个时候呢，就突然越来越多的自媒体课了。后来大家又发现好像直播带货的成交会更好，现在又多了很多教你怎么做直播的课程。同理啊，就像 NFT 课啊、加密货币课，其实它也是集中在21年的时候爆发性的增长的。如果你是在一个下落的面上的一个点的话，那即便你在努力，你只是在一个下落面上比较缓慢的点而已。那如果你是在一个上升面上的一个点的话，那即便你不是特别努力，你也是会被一直往上推着走的，就是这个核心逻辑。在你的领域里面，如果说刚好有什么流行的话呢，你最好可以结合这一点去做一个课程，当然你卖出去的阻力就会更少，你会更好卖。那再来第3个挖掘商机的方法呢，就是找对标账号。它有2个含义啊，首先就是判断你做的课程有没有市场，没有市场你就没有必要做了，是吧？第2个含义就是有什么课卖的是比较好的。调查的方向呢，肯定是你要面向全世界全平台。OK， 那如果说你要调查的话，你调查什么呢？我通常做市场调查的话，我的调查侧重点一定会放在市场的售价、销量、品牌人设、用户画像和交付形式上面。我会看看有没有同行卖相关的课程，他们的销量多少，售价多少，来推测市场目前的变现天花板有多少。但是要提醒一下，找对标账号不是说一定要找同行，是找跟你的用户群更接近的人。我举个例子，比方说人人都想要提高收入，对不对？但是这里面最少它分为2批人呢，一种呢，他就是想轻松下个月多赚1000美金的人，一种呢，就是不怕辛苦做到100万美金事业的人。我明显面向就是后者，认知比较高的，业绩目标也高的人。那比如说存在另外一个人，他也教你怎么变现，但是他选的是小白选题，项目的预期业绩也不高，那明显他跟我的就不是同一批用户，我也不会成交那批用户，那批用户他也不会选择被我成交。那即便你想做同领域的课程，用户群是不一样的话，你的竞争首先不一样，你后端的业务逻辑也不一样。所以如果你要去找对标课程还有账号的话，要以用户为出发点，明白了吧？OK， 那找到市场做好定位的好处是什么呢？我举一个案例分析，你就能够一目了然。她是我的一个学员叫 Lisa， 然后她是数据分析领域的从业者，做的就是教人转职数据分析行业的课。那她的课程卖4万台币，最终呢，她从零用了3个星期，规划好课程，卖完了第一波，她最后成交了18个学员，变现了72万台币。那我来分析一下 Lisa 她是怎么做到的。首先她的定位是什么？教人转行的课。那为什么是教人转行的课呢？他的专业是数据分析，其实他也是有能力把用户群定在 To B 的，教企业怎么分析某某商业数据之类的，但是他不要那么做。
之前 Group Coaching 的时候呢，我有跟他讲过，因为这个市场上面想从非本科专业转正职的人群其实更多，痛点也更大，而且他自己本身就是非本科系成功转职做数据分析的嘛，所以说他更能够理解说想要跟他走一样路径转职的人，他们目前的想法和痛点，你服务这群用户，你的优势就非常大。所以你看，其实好的商业定位就是非常明确的。首先，这个课它就是以解决问题为导向的，把一个点着透，给自己同频的人去赋能，给他们一个产品解决他们的问题就可以收钱了。最后 Lisa 呢，她就是用我的方法，从零用了仅3个星期就把课程卖出去，成交了72万台币。那她是怎么这么快速的做到的呢？这就来到了 SOP 的第2步，测试产品了。我这3年来实践，我真的看到超多做课失败的人，他们其实大部分是不知道有这一步的。他们好不容易下定决心做一门课程，然后用一个老方法去做，墨迹做课做了大半年，他们花很多钱找设计师、找剪辑师、做销售页、做 webinar、做录播课，一顿操作猛如虎，一看最后学员25，时间单价还不如出去打工。最后心态就直接崩掉，对自己又没有信心，自己都放弃了，那这根本不可能在这个赛道做出结果。所以老打法打烂的速度越来越快，你要用新的商业视角去看待线上课程创业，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该优先顺序做，怎么低成本做，变得极其重要。那怎么做呢？那就是没做课前先卖课。没错，你从完全没有做任何课程的情况下就应该去成交了。像今年5月份我刚开始跑的新培训 Star 创客系统，里面虽然说有4大单元，分别是 STAR， 每个单元都有不同的阶段和步骤，但其实呢，我设计这套课程只花了非常短的时间，就几天。我卖课程，我没有准备任何销售页，没有 logo， 没有课程内容，没有行销 logo， 我只做了2页 PPT， 还真的是为了解释产品才做的。而那时候呢，我们只用了几周时间准备了一下，然后用2个星期小范围内测，靠这2页 PPT 的销售，结果意外的发现市场的反响很好。那2个星期的佛系推广，最终成交了6位数美金的业绩。但是它的意义很大，它最大的意义是它推翻了我们担心市场有没有需求这个迷思。其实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身边一些很厉害的保险销售啊，他们什么都没有，在跟你对话的过程里面，他就把你成交了。他们可能最多手上就拿着几张纸，给你解释一下产品，但其实你可能也不会认真看，可能看了也不懂，对吧？真正顶级的销售，他是跟你聊聊天的过程里面，他就把你成交了。我们有很多各行各业的课程，不做课先卖课的经验，像是时装穿搭领域的袁，他卖课他只做了1页 PPT， 跟我一样。投资理财领域的 Simly， 他从零也是用了3个星期预售，成交了5000多美金。钢琴老师 Licky， 他1个月也是突破了6位数。塔罗牌占卜老师季谦，他7月份加入我们也是用了1个月的时间，成交了20万台币。拍片老师田佩，他1个月内成交了将近10万台币。我身边还有大量的各行各业的人，从零基础到不做课1个月内快速成交用户的案例，我也把这些案例具体的录成了一个40分钟的一个课程。我会把这个课程放在资讯栏的第2条链接里面，你可以去看一下我是怎么落地做这一块的。那目前呢，我还总结了一个案例集，放在了第1条链接，你也可以快速的去看一下。所以呢，这个就是知识付费最新的一个打法。那如果你选择的就是先做一堆录播课再卖，那就是没有商业头脑了，因为这样必然会导致你的商业变现效率非常慢。还有就是，如果学员上完课程发现，你的方法论有 bug， 难道你的录播课重新再录一遍吗？像乔布斯和马斯克，他卖手机卖车一开始都是用发布会来预售的，绝对不可能把产品做出来量产出来的。所以呢，卖课也一样，只要你先设计好产品理念和卖点，你投入市场就可以了。OK， 那预售的概念我们知道了，接下来呢，只要你定好课程的价格就可以成交。OK， 但是我们的课程该卖多少钱，定价该怎么定呢？回答你之前呢，我先说一个定价惯性的误区。你的课程体量有多大，你花了多少时间做，完全跟你的定价无关。你的课程定价取决于你服务的用户。记住了，这个很重要。你给你的用户解决问题的含金量就是你课程的定价。学完你的课程，给你的学员持续带来的好处是什么？不学的话，给他带来的持续损失是什么？你能够量化这个数字吗？我举个例子，如果你服务的是老板，
你帮他解决的痛点，如果说是自媒体启蒙的问题，他可能最多只能给你付几万台币；你给他解决账号成长的问题，他可能会给你付几十万台币；你给他解决的是自媒体招商加盟的问题，他能够给你付到几百万台币。所以这样说你明白了吧？定价它不是看同行，它也不是看你自己花了多少时间做课，你的时间单价是多少，是看你提供的价值。筛选出精准的用户，你能够准确找到他们更大、更精准的痛点，你解决它，只要符合这一点，即便你的早鸟价是卖到4位数美金，你也能够迅速的卖出去。为什么我能这么说？因为我看到太多这样的案例了。像 Joyce， 他就是做的是转职和求职的顾问。他说他找到了精准用户，一个人10几万台币的一个学费，他轻松的收了回来。投资理财领域的韦恩，他提供的就是帮人转职当金融顾问的服务，7000澳币的单价可以轻松的成交。莫仔他卖的是命理领域的课程，他的定价也是2000美金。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想要什么优质用户，靠你的价格去筛选，那是最简单的。有些人呢在成交用户，有些人在成交麻烦。我们一定要有拒绝收钱的能力，拒绝不能拿结果的人。如果说你的课程反而卖得太便宜了，你会吸引大量低质量的人，他们可能自己不行，他可能自己执行力不够，即便说你提供的方法很有效，那反而会变成了你的方法不行。你做交付也会耗费大量的心力啊，你还做不出成功案例，你还要为了你的业绩目标不断的去成交越来越多的人，服务一群跟你都不同频的用户，你的心就会很累，你反而会陷入一个恶性循环。所以说这么多，你要明白，就是筛选错用户，卖错价格，你真的会很崩溃的。OK， 那现在呢，来到我给你布置第一个作业了。看完影片之后呢，你回去思考一下下面这2个问题。第一就是你打算服务的用户到底是谁？第二就是量化用户没有解决这个问题给他持续带来的损失。如果你能够精准定义的话，你的课程就算是卖到4位数美金的高单价都不是问题。OK， 那解决了预售还有定价的问题之后呢，第3步 SOP 就是直接去成交用户了。最快速见效的方法就是从你既有的获客渠道开始推广就可以了。一开始呢，你不需要收很多人，哪怕10个人、20个人，你就可以开班了。那我可以分享一下当初我是怎么落地的。当时呢，我刚上架了新产品，刚成交完第一批用户，然后在我的 IG 和 email 发了一篇文章，然后这是我的 IG， 我念一下当时写的那篇文章。前段时间我们团队用了2周小范围内测了一下，只约聊了100位高认知的同学，很多同学踊跃报名，我们是长期主义者，最后还是婉拒了1半以上同学加入。这是招收云组学员，用户筛选门槛非常高。还记得团队跟我说，有人问他为什么不让他加入呢？因为我们是在互相筛选，不是在销售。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我要这么做，那我下面解释完之后你就明白了。在你的产品初期，筛选比变现重要。你收的如果都是铁粉，他们喜欢你、信任你，他们执行力好，容易跑通。他们跑通了，他们的真实成绩和案例就会成为你后续行销推广有力的武器。这也是为什么Star创客系统我们收的第一批人，我都是小范围带人，非常多人他们在第1个月就跑通了现金流了。所以我们的成功案例孵化率也是同类培训里面最高的，他们的变现速度也是最快的。坚持长期主义，当你的第一批学员服务好，你后续的发展就会越来越快了。OK， 那你现在应该明白了这筛选的重要性嘛？下一步设计好大纲，选好核心人群，再下一步具体怎么获取核心用户，成交他们呢？那第一种方法可以做的就是课程试听。你可以把你前面几节课当做试听课免费的发出来，而第2种呢就是直播成交，在你自己的公开的社群平台就可以了，或者是说在你的私域流量池啊、email 名单、line@ 也可以。当你上架了一个产品之后，我相信你应该会收到大量的一个产品咨询，对不对？同时呢，你也需要做到你的课程产品的一个价值观教育，就是他们为什么要买，对不对？那如果是我来做的话，通常呢，我都会把我整个培训产品的整体的方法论浓缩成一个小型的试用装，你的直播就是你的课程的试用装，让他们先来听一听，体验一番，产生需求和好奇，最后的时间你再去对应他们的产品咨询。那你这样做的话，成交这是自然而然的事情了。OK， 那测试了市场，成交了用户，下一步就是来到了第4步，轮到我们真的去制作产品了。
那课程大家都知道它是虚拟产品，虚拟产品它是由2套内容组成的，第一套就是课程内容本身，第二套呢就是销售内容。那我想问你，你如果做课程，你会先从哪一个部分做起呢？你是先做课程内容还是先做销售内容呢？大部分人做课失败踩的另一个坑就是这里哦。再问一遍，先做课程内容还是销售内容？给你3秒时间思考一下。肯定是先做销售内容，再做课程内容。当你想卖课程的时候，你从课程内容本身做起来是错误的。为什么？你的课程内部再怎么好，如果没有人买，不就没人知道了吗？就例如说，你做了一个超级好吃的月饼，你的包装盒做得很 low， 你是用塑料袋装的，你觉得别人会觉得好吃吗？同样的道理，做好吃的月饼很重要，但是跟它同等重要，甚至更重要的就是你要把价值包装做得好。特别是网络卖虚拟产品，看不见也摸不着。如果你不会做课程的价值包装，你的学员看起来你卖的不过就是一堆录播影片，怎么可能会有那种一看就想买的冲动呢？那这个价值包装怎么做呢？这个也要记笔记哦。OK， 你的销售内容呢，需要包含下面几个问题的一个推导啊。第一，到底面向谁做的产品？第二，什么样的解决方案？第三，值得信赖吗？第四，有充分跟你买的理由吗？第五，购买有风险吗？你要站在你的用户的角度，有说服力的回答上面的这5个问题哦。我讲的比较模糊，那我再落地一点讲一个案例。例如我当时销售 YouTube 金牌月秘籍的方法，第一个问题，到底是面向谁做的内容？是不是就是像3年前刚做自媒体的我，就是不知道怎么把 YouTube 频道做起来的人？第二个问题，什么样的解决方案？就是解决 YouTube 流量和变现的问题的。第三，值得信赖吗？这里呢有3个方法。第一，就是你可以透过介绍自己的经验和案例。第二呢，你可以透过一些名人啊、报社权威人物来给你背书。第三，也是最有利的，就是你可以展示你的学员的超级案例来去说明什么？它能够进一步证明你的课程提供的好处，它是可以实现的。那好，第4个问题，有充分跟你买的理由吗？这个其实主要是靠这节影片一开始讲的定位和个人品牌。第5，购买时候有风险吗？用户购买的时候呢，他都会有担心风险的。那这个时候靠的就是你的推广政策了。那你这样去设计的话呢，你就可以做出一个成交率非常高的一个销售页。而销售页本质上它是一部最全方位的一个销售内容价值包装。而其实这个销售页呢，它是由一篇文章组成的，我可以给你参考啊。例如我在开头写了我的目标用户他们面临的一些问题和痛点，我如何提示和说明我整个提供的解决方案。而这些销售内容呢，其实你可以放在任何你的宣传渠道里面去用，不仅仅是这个销售页本身了，就像 Webinar、销售信之类的都是可以使用的。你可以在里面挑着内容，在不同的渠道，你看哪个板块适合，你就把这些内容给放进去。OK， 但我希望你不要停在学习，在这里布置你第2个作业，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课程写一篇像这样的一个销售文案，把你的整个行销底层逻辑给打通，然后长久的去练习，你每次的推广效果都会有所提升的。好，那我们来到了第6步，长远发展。那我们做课程当然不希望卖一波就结束了嘛。例如说第1个月刚上架成交了几万美金，结果第2个月就回到0。如果你想要自己越来越轻松，我要给你2个让你持续变现的原则。第1个原则，做好单一爆品。你先把你一门课程打造成爆品，用户他更容易记住你的专业定位，让他持续的卖，越卖越好。就例如说，你想要 branding， 想要讲自己在某个领域很厉害，你是不用自己讲出口的，你让人家看看你的学员人数，就不言而喻了，对吧？用户决定买谁的课程，他也会掂量一下最多人选的课程是谁，是不是？所以说别一下子做好几个课程，分散你的流量、你的运营能力，还有你用户的注意力。第2个原则，用户大于流量。我举一个真实的例子，就是大家有没有看到，为什么偶尔有一些100万网红他会喊穷？因为他们的流量虽然说即便很大，但是他们的内容本身是没有展示到他自己解决某个问题的专业能力的。他的用户群虽然很广很大，但是他那些用户的需求又很 random。那些大网红除了他卖他的广告版位来去变现，
赚广告分润，其实它是很难找到一个更好的业务去接住这些流量的。这才是为什么变现会变得那么差。记住了，粉丝量永远不等于变现，了解用户，吸引精准用户才能变现。不要做泛流量，你的打法会很乱的。你要选一个好的垂直专业人群，不断的去做精准内容，吸引他们就可以了。那怎么做呢？大家来看一个案例分析啊，我们看一看他是怎么做成功的。TikTok 电商学长 Eason， 他做的呢就是 Shopify 电商教育的嘛，因为他自己本身就在这一块拿到过结果，那他呢也是我的学员。但是你不觉得吗？教电商的课程这么多，所以他的差异化是什么呢？他教的获客渠道是 TikTok 获客是一个新趋势，所以他又很好的抓住了我第一个讲的知识点，潮流趋势。那很明确，他需要吸引的用户就是想要学怎么开电商网店的人嘛。那当他有了这个明确的目标之后，他就很清楚该怎么去找流量了。那所以说，你看他的选题是什么？就是我做 TikTok 电商4个月赚了多少钱？2022% 99% TikTok Shopify 跨境电商新手失败的8个原因 ，TikTok 未来预测 ，TikTok 爆款产品。你看这些选题每一个都是跟他的产品高度关联的，那他获取的每一个流量是不是都很容易可以倒推到他的产品？所以他就不需要这么多流量啊。他现在做频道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他在刚开始开课的时候，他其实只预售了2天的时间，他就赚到了$3600。那当时他的频道只是开了2个月，订阅数当时他也只有1000订阅以下，播放次数的话，每部影片大概700-800，预售2天成交$3600多，这个投产比大部分人都要高。2个多月前我问他的时候，当时他已经成交了50多个学生了。那$598单价乘以50，短他经营4个月，他就赚了将近3万美金，差不多100万台币，基本上是纯利润。这件事情在行业里面是非常罕见的。为什么？因为大家看到 YouTube 广告最多的是什么课程？是不是都是卖的电商课程？那 Eason 呢？他跟其他人的销售方式不一样，他不需要投广告，他用我的获客方法，源源不断的从 YouTube 获得免费的用户，他把这个投放成本给省下来了。所以呢，目前他只有他自己一个人一门课一个群，他就是名副其实的超级个体。OK， 那总结一下，以上呢就是高利润线上课程打造的全体路径。第一步，挖掘商机，像是找过去的自己很想要的东西，找趋势，找对标同行。第二步，测试产品。第三步，成交用户，比如像没做课之前先卖课，价值定价而不是成本定价，价格一直都是最简单的用户筛选器。第四步，产品制作，先做销售内容，再做课程内容。第五步，长远发展，先做好单一爆品，关注好用户而不是流量，那你的变现打法肯定会更漂亮。那从以上的步骤，你可以得到怎样的一个结论呢？那就是你其实并不需要团队来去完成这件事情，你的时间、场地、人际关系都是自由的。就好像现在我在哪？现在我在清迈古城，但是我住在这边，我并不影响给你传递这份价值，对不对？那很多人称呼这一种工作这种职位，英文叫 freelancer， 但是我更爱叫它超级个体。你想做超级个体，你得满足2个条件，首先就是你得有产品，能自动化交付的虚拟产品是最好的，像就是一些课程啊，这也是你学习这节影片的理由，对吧？第二个条件，你得有长期精准流量，这也是为什么我把主力放在经营 YouTube， 它能够获得自动化长期的流量。你做的每部影片，后续都会源源不断的给你带来用户，所以呢，你的回报会慢慢的滚雪球式的增加，会让你越做越轻松。那或许今天的分享能够帮你打开不一样的商业思维，但我也理解你离解决核心问题可能还差那么一步，像怎么挖掘商机和需求，怎么找到有商业价值又适合你的定位，怎么把你脑子里面的知识和经验糅合成一个好卖的产品，这些呢都需要有更具体、更客制化的方案来找到答案的。就像上课一样，一堆人上完课回到家还要找家教老师来上课，不就是为了能够得到更适合自己的方案，快速提升效率和成功率吗？那如果你想要自己研究，当然很好，你不需要一个老师。不过如果你希望有一个快速可靠的路径和方法的话，我也可以把我这几年来的一些更核心落地的经验真实的分享给你。所以在资讯栏的第2条链接，我会给你一个机会，跟我的专业顾问团队预约免费的1对1个性化战略咨询，看看能不能帮你走得更远。你会发现，其实所有的问题最终都会回到同一个原点，让我们帮你把这个原点打开，你其他的难题也会迎刃而解的。OK， 那最后说一下心里话，
线上课程确实可以自动化，但是我还是奉劝大家要持续的去经营品牌，产出优质内容，做一个长期主义者。我说一个现象啊，什么现象？就是我看你半年后有没有翻车现象。就是当你上架一个产品的时候呢，很多人会私信你咨询你产品，但是问完之后就没影了。随着你长期的经营，你也会触及到越来越多新的用户，但是大部分人是不会看完你的内容和销售信他就立即成交的。他们呢会潜伏在你的身边，默默的翻你的内容，默默的 follow 你，默默的看你的案例到底可不可信，然后等几个月，甚至等1年的某一天后，他突然下定决心，一来他就报名了。所以说要持续的去经营那一些问完就消失的人，善待那一些问完就消失的人。他们不是真的消失，他们只是需要一点时间去消化，去信任你，或者说去信任他自己。你长期的输出价值，你滚雪球的效应才会越来越多。不要带着割韭菜的心态去做知识付费，那是做不长的。你的脸只有一张，不要挥霍，把你的课程不断的优化迭代，不要去成交那些不适合的人，多跟做知识付费厉害的人学习。不一定要听我的，也不一定要听我的课，但你一定要去听同类的，这样你会走得更远更长久。OK， 那学到这里，现在还有人吗？如果你还听到这的话，在的话，能不能在留言栏里面给我打一个我在，让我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么长、那么反人性、那么干的影片，如果你还在，证明你真的是在这个社会上非常优秀的人，你真的很想把你的事业好好的做起来。然后右下角这里给影片点一个赞，那样演算法会推送更多这方面的知识给你，你就成长得更快、更迅速、更快迭代你身边其他人。在这里呢，我最后再给大家一个忠告啊，就是一边思考一边行动，再复盘。学习它不会让你成长，是没有意义的。一边学习一边从现阶段你可以 take action 的地方先开始。99.9%的人想的都是啊，我花时间了，我听完课了，我长知识了，我懂了好多道理。但是现阶段我做不到啊，等我学多2个月吧，或者犹豫就是选择放弃。没有人上来就这么厉害的。如果你是高手，你敢说你没有小白过吗？谁其实都是在做的过程里面慢慢变厉害的。所以呢，今天这个影片，如果说你是漫不经心，不小心看完一遍，没有看懂，没有完全掌握，没有问题，你可以之后再看1遍，再看2遍，然后实际的要尝试试试看，运用在你自己身上。你只有立即的付出实践，立即去做，才能真正的沉淀成你自己的一个知识，好吧？我也衷心希望在场的你能够打造一份未来属于你自己的事业。那在这条道路上面，我们再一起加油吧。OK， 那如果想要学习网络创业知识付费的知识呢，最后提醒一下，记得订阅，点开旁边小铃铛，也记得 follow 我的 IG， 在那边有很多在 YouTube 不公开的知识和分享的。那我们下集影片见吧，拜拜。